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3月15号，诗篇81篇，耶利米书第2章第4节到13节，约翰福音第7章14节到31节，37节到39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活水泉。细汉的时阵，主日学的老师教过一首短短的诗歌，英语的名叫做《God is so good》，中文是讲上帝真好。这首歌对学习开始唱了后，差不多伫无共款的年纪所参加的教会啦、营会啦，甚至后来伫美国牧会的时阵，拢有真侪的机会会唱到这首歌。其实歌词真简单，就是 God is so good, God is so good, God is so good, He is so good to me。上帝对我这么好。伫这几天所读的经文，诗篇81篇台语经文的标题就是安尼写：上帝的善良甲以色列的邪恶。这首节期的诗歌诗篇来描写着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阵，怎样来向上帝挑战，来埋怨上帝。但是上帝有缘用伊的大疼痛来疼这个违逆伊的以色列人。上帝就是这么好。昨咱也讲到这个主题，咱也讲到管家的问题。以色列人伫历史的中间，并不是上帝的好管家。耶利米先知安尼甲以色列人讲：雅各的后代，以色列的逐支族啊，恁着爱听上帝的话。上帝安尼讲。究竟恁的祖先发现我有啥物毋对？因竟然离开我，去军队虚假的偶像，也互家己成做虚假。虽然我救因脱离埃及，带因经过风暴旷野，崎嶇不平的沙漠，打扫惊吓的旷野，无有人行达，因犹原毋插我。我将因带到肥软的土地去，互因来享受土产甲食物，因却吞踏我的土地，污染着我所赏赐互因的所在。祭司将来无问上主伫倒了，我的祭司毋捌我，统治的背叛我，先知奉巴力的名讲预言，拜遐一点仔都无路用的偶像。以色列的管家、祭司、统治者、先知，拢走去服侍迄个偶像甲巴力，但是当因无物件通去食的时阵，却会晓转来埋怨上帝；当因无水通啉的时阵，却来责怪上帝，那亲像上帝故意要互因拄着失望。但是反倒转来想，这个人手所刻的偶像巴力的神明，会通互因什么款的食物，也是永远无搁再喙焦的水吗？耶利米先知佮安尼来传讲上帝的话讲，所以我上帝要搁再控告家己的子民，我要指控因伫后代。
因西到伫基地岛看卖，恁派人东到基达查看卖咧，恁就会通知天下会毋捌发生过即项事。虽然偶像毋是真神，无有任何国家来换过家己的性命，但是我的子民竟然将想事应邀互因的上帝甲无路用的偶像来对换。我要互这个天来行刑来请公。因为我的子民犯着相同的罪，因离开我换水的泉源，因乌骨袂当欠水的基地。到底咱咧超吹追求的是甚物？是暂时的饱足、短暂的止渴，得到爽快，还是咱要追求迄个永远的生命绵羊？活水的泉源呢？无愿意接受耶稣是基督的犹太人领袖，看到耶稣，听耶稣的教示的时阵，就非常的着惊。因就问讲，犹太人的领袖拢着惊，就讲，这个人毋捌缀过老师，怎样会安尼学问呢？这是因为因拒绝耶稣，所以因为安尼就无法度通知，也无愿意接受，因是对上帝来。因的教导是上帝所指示伊的，其实上帝的仆人毋是拢应该安尼吗？当一个管家除了主人的旨意话语以外，还阁是主的旨意甲话语，无有别项其他的意见甲教导，毋是吗？耶稣基督又阁讲，一个人若决心要实行上帝的旨意，就会知我的教导是对上帝遐来，还是凭着我家己所讲的。迄个凭着家己所讲的，是想要找求家己的荣耀；迄个找伊来迄位的荣耀的，才是真实无虚假。最近伫新闻常常看到迄个韩国的异端，互人大量报道的这个新闻。这位所谓的教主就是假冒借用圣经的话语来荣耀伊家己，伫迄中间，互家己得到利益，互别人得到受害。那是因为人无去查验，所以因为安尼就起名来对，造成可能有财务也是自身顶悬的损失甲伤害。咱需要追求正确的帮赞。约翰福音的记载安尼讲，耶稣讲：我伫安息日行一项大事，就是恁拢掠做奇怪，但是摩西吩咐恁行割礼。事实上，割礼毋是摩西来，是恁对祖先开始的。恁就伫安息日为着婴儿来行割礼。如果人伫安息日行割礼，目的是要来维护摩西的法律。那安尼，我伫安息日，互一个人完全恢复健康，恁又阁为什么来责怪我呢？毋通根据外表来判断是非，着爱照着公正的标准来判断才是。不但安尼，耶稣基督伊阁大声来宣讲。这期的最后一天是上闹热的一天，
耶稣就徛起来大声宣告讲：人若是喙焦，就应该来我遮啉。因为圣经讲，迄个信我的人有活水的河对伊的心底渗出来。咱需要耶稣基督的活水泉，互咱的灵会通得到饱足，并且永远无搁再枵饿喙焦。愿上帝赏赐圣心智慧，互咱会通明白，并且领受伊活泉的救恩。诗篇81篇，上帝是咱的气力，着大声称赞伊，着唱歌称赞雅各上帝，着唱诗歌摇铃鼓，听弹好听的琴甲瑟。着伫7月15咱节期的日分扫角，因为这是为着以色列定定的规例，是雅各的上帝为着因所设的礼仪。伊攻击埃及地的时，有甲以色列的子民立约。伫遐我听见以前毋捌听到的话，上帝讲。我将因肩胛头顶的重担来散开，互因放落手所担重的篮。恁伫患难中间求叫，我有解救恁。我对雷咧弹的密云的中间来应答恁，伊伫米利巴的水泉边来试验恁。我的子民啊，恁着听。我要警告恁，以色列啊，我若安尼望听恁，恁来听探我，恁中间毋通有别个神明，外邦的神明，恁毋通跪拜。我是上帝，恁的上帝。我捌带恁对埃及地起来，恁的喙着大开，我就互恁食饱。毋过我的子民毋听我的话，以色列拢毋插我就出在因心意，互因照家己所爱去做。我哪年望我的子民听探我，以色列肯行我的路，我真紧就会制压因的对敌，用手倒摆攻击因的对立。怨恨上主的人会伫伊的面前衰退，因会永远受刑罚。上帝要用好的麦，互以色列食，用对招盘出的蜜，互因来满足。基督是主，是阮的活泉。恳求上帝赏赐阮活泉，互阮永远袂喙焦。赏赐阮性命的美流，互阮无搁再枵饿，互阮伫上帝的灵内底成长，搁有主的形象来听人来荣耀上帝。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